好的，日出东方，唯我不败。大家好，我是教主。那么本期也是教主做英雄联盟第一视角的第250多期啊。那么这一次呢，依旧给大家带来蛮王的讲解啊。那么本次视频呢，教主准备了两场素材啊，这个不同的特色啊。那么蛮王这个英雄呢，教主已经渐渐领悟其真谛了啊。那么最近蛮王的胜率也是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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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恐怖啊，高达100%啊，这个不跟大家吹的啊，不信你们看。啊，那么蛮王这个英雄啊，上一期视频其实也有所交代啊，因为这个英雄呢，以其彪悍的单兵作战能力啊，这个为大家熟知啊。这个蛮王他1v1很强的啊，而且他冲塔能力变态啊，这个大招五秒真男人啊，你谁都干不死啊。这个在防御塔下杀人啊，得心应手啊，所以说这个英雄相对来讲的打法啊，也就出来了啊。那么刚开始呢，由于现在这个版本啊，你不可能说是再去打野怪升二级了啊，因为经验不够啊，所以说咱们现在这个一级啥事没有，那就来卡兵呗。你不要小看这个卡兵的技巧啊，我跟大家说，你没玩过刀塔的人啊，哎呀，基本上好像卡不好啊啊，因为咱们英雄联盟的小兵碰撞体积非常非常的小啊，这个需要你这个走 S 练得很纯熟才能做得到啊。当然话又说回来了，这卡兵基本上没啥用啊，只供大家观赏罢了啊啊，说了一大堆啊，实际上就是做了一个废物操作啊。好的啊，那么咱们这一场呢对阵的是一个龙女，而且呢我曾经跟大家说过啊，三个近战小兵死的那一刻啊，就是你第一波出击的时刻啊。那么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现在来疯狂的压他的血量，直接砍了四刀加一个旋转刀啊，那么他也是没掉多少血，这个没出暴击啊，这个人品差了点啊。不过不要紧啊，咱们现在满怒，又一刀一包暴击，大家看到没有，哎，又一刀啊，冲过来，好的，又一刀，这个忘洗手了啊，这个砍了不知道多少刀了，结果就出了一刀暴击啊。话说啊，如果说连续触发2到3次暴击，那么你第一波啊就是一级或者二级的时候击杀对手是很容易的一件事儿啊。所以说玩蛮王啊，大家要有一个很好的人品啊，对不对？你不能说你平时啊坏事做绝了，你还要玩蛮王啊，是不是？哪怕你把暴击力堆到 99% 啊，你砍十刀一刀暴击不出，那你这蛮王也是白玩啊。所以说大家一定要再注意啊，平时的时候啊一定要多做好人好事，扶老婆婆过马路啦等等等等啊啊，这个充分的发挥啊蛮王这个人品方面的东西啊。教主这个人品啊大家都知道啊，非常非常的高，对不对啊？前一阵啊看一个这个新闻报道啊，这个就出现了一件事啊，令教主啊感触颇深啊。我是一个怀有身孕的人啊，这个非常深厚的文化底蕴啊，同时也是一个柔情似水的人啊。有一件事就让我这个感触颇深呢、啊、故事是这样的啊，就是说武汉大学出现了一只学霸狗啊，学霸狗啊。什么叫做学霸狗呢啊，就是一只土狗啊，长得也不怎么好看啊，当宠物狗肯定是没人养啊啊，就是那种样子的狗啊，长得很不好看，但是它有一点，令所有人非常震惊啊，就是说啊，它这个每次啊，都会跑到课堂里去听课，啊，就是安静蹲坐在这个讲堂附近啊，就是在那看着老师讲课啊，啊，其他的学生由于它经常出现啊，也见怪不怪啊，老师也直接。当他是个学生直接无视掉他，也不把他撵走啊。他每每都能坐在那2-3个小时啊，听完那些就是大学那些课程啊，比如说高等数学啦什么什么乱七八糟的啊。这令教主啊非常非常的震惊啊，这个网上呢也有很多这方面啊，就是大学生啊他们都留言说啊，我们得好好学习了啊，否则连狗都不如了啊。那么教主看到这啊，我就有一种切身的感受啊，就是尼玛啊啊，这个不得不说啊，这个不瞒大家说啊，教主上大学那会儿啊，还听课啊，说的夸张一点啊，就是我的任课老师从我身边走过，我根本不认识他啊，就达到了这种程度啊。曾经教我们编程的一个老师啊，就对着我的那个同学说啊，说那个姓韩的那个小子啊，如果说他下节课再不来，期末考试我直接给他扣11分。好了，这里他死了啊。这里我们开启疾跑，一刀两刀旋转刀，哎呀，这个旋转刀放的不太好，不过不要紧啊，一刀暴击死切，哎，大哥，哎，这波操作是有败笔的啊，这个我那个旋转刀不应该放啊，因为我有疾跑可以快速的粘上它啊，其实我应该留着这个旋转刀来去砍它的
就是去追击他的闪现的。那么这波应该就能杀了啊，这一波操作还是有一点点些许的问题啊，不过大家也可以看到满怒蛮王的这个爆发是到底有多强啊，当然这不是重点啊。那么这场比赛呢，跟大家提前想说一下啊，两场比赛我跟大家说了啊，本期视频给大家推荐两场素材啊，都非常有代表性的啊。第一场呢就是标准的啊，蛮王猛啊，你队友也猛啊，蛮王那个见人就砍啊，一路拆到底啊，然后不到二十分钟啊结束战斗啊，就是根本不给对手投降的机会，标准的碾压局啊。那么第二场将给大家看到啊，蛮王猛，但是队友不甚给力啊。那么蛮王如何通过自己强悍且优秀的单兵作战能力，最后碾压对手的？这里赵信想直接跟我贴脸，不给他机会啊！你不放，你必须得先把一级能给我放出来。好，到这里我们来看一下，一下、两下、三下，叫鸡四下，死去吧！没死啊，这没用的防御塔。好，咱们冲过来，一刀直接咔嚓了他啊！然后这里加起大招，来来来来来，哎。这赵信，我这么点血他都不冲塔杀我，这会不会玩啊？对，那么这里呢，咱们可以开启大招直接跟他反拼的啊，就是不进塔就跟他反拼，因为咱们六级他只有四级。但是教主发现，不知道大家看到没有啊，反正当时咱们是没有怒气的，即便开启大招，一级大招提供50的怒气也不能敢保证高额的暴击率，那么在5秒钟之内我们未必能杀死赵信，还是容易把自己秀死。当时教主想的是，我把他勾引到塔下，反正我血残了，他肯定经受不住教主性感的身躯加肌肉的诱惑啊！但是这个赵信他不会玩啊，既然不冲塔啊，这也是没什么机会。好的啊，那么咱们接着来说这个学霸狗的问题啊。这个教主感觉到啊，原来我上大自学那会儿连狗都不如啊！啊，这个真的是好凄凉、好悲惨啊！真是林子大了，什么鸟都有，还有愿意听课的。啊，这个你愿意听课也就算了，你竟然还是只狗。好的啊，那么这里我们家的卡牌来支援我一记啊，教主表示你真烦人啊，这个还能不能让人好好的 solo 啊。这里呢教主肯定是要杀他的啊，他知道防御塔救不了他的命啊，这里我们一刀、两刀、三刀，其实他即便啊不在这个不往后跑，就在防御塔待着，而且卡牌也是不来的那种情况下，我们杀他也是非常容易的一件事啊，因为蛮王顶塔能力很强的啊，所以说我就很讨厌这个卡牌啊，这个太烦人了。你说你有大招你非下路啊，来支援我干什么啊？先你说这波击杀啊，算是他助攻还是算我自己单杀，这就很不好说。好的啊，那么不过不管怎么说啊，咱也别得了便宜再卖乖了啊，打到现在大家也可以看到蛮王的力量是多么的伟大啊，对不对？大家切记啊。在第一波兵到来之时啊，你快速的砍死三个近战小兵，就准备第一波压血。啊，对阵像龙女这种啊，伤害本身并不是很出众的英雄啊，这个前期伤害它很有限的。等你一级的时候跟他拼，绝对不吃亏，对吧？然后你一级跟他拼，即便没有杀掉啊，就像教主似的，没能杀掉他，但是也没有关系啊。你会在对手心底啊埋下一颗种子啊，就是说他会怕。他会觉得你玩得很好啊，他会怂啊，他只要一怂你就可以找各种各样的机会来杀他。好的啊，那么大家可以看到龙女的出装非常非常的有意思啊，除了两个小布甲再加四瓶血，这摆明了要跟我打消耗战啊啊，因为咱们这个号他非常厉害嘛，这里我们直接开启疾跑来跟着他砍。哎呦，你看看这没有怒气的蛮王，这伤害啊，就是感觉就是特别特别低，有没有这种感觉？对不对？这波呢，教主刚从线上回来啊，直接追打了一套啊，虽然说砍了七八刀啊，但是没有暴击的支撑下啊，你的伤害还是不够的。那么大家可以看到这一波啊，我这个怒气还不错，一刀暴击，两刀，哎，好，大家看到没有？三刀暴击下来啊，大家看到没有啊？所以说啊，这个有没有怒气的蛮王啊，完全是两个英雄，希望大家在玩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这一点啊。你看这龙女啊，刻起了自己的小血瓶啊，她想赖线啊，那么教主再度乘塔去死吧，杀人就是这么的容易啊。那么咱们还是不要被这种画面所打断啊，还是接着说咱们这个学霸的事啊。哎，你说林子大了什么鸟都有啊，这个爱听课的也就罢了啊，还是个爱听课的狗啊，真是让教主真的感觉到啊，当年我学生时代的时候就是连狗都不如啊。不过细想想话也不能这么说啊，听课算什么，对不对？拿到学位证毕业证，这才是王道，对不对？
啊，这个时候肯定有很多人反驳我啊，他说啊，教主，我觉得你说的不对，我认为啊，一个人上大学啊，是为了充实自我，而不是为了一纸文书啊。那么教主在这里就要跟你抬抬杠了啊。如果说啊，假设啊，一个人啊，他是为了充实自我，而不是为了那个学位证等等那些一纸文书啊，那么问题来了，你压根就不用去考大学，真的。这个任何一所大学啊，这个你想去啊，这个去听课啊，那么教主教你个办法，先去找他们一个学生啊，就找一个大一的学生啊，问问他们的课时安排，然后人家一般都会告诉你啊，人家这也不是什么秘密嘛。然后啊，你就按照这个课时安排呢，去教室里听课就可以了啊。这个老师不认识你，同学也不认识你，但是没人会赶你走，甚至没人会跟你说话，啊，你就大大方方的在那听课，真的一点问题都没有。我相信啊，所有啊，就是看教主视频的人，肯定有在校大学生吧？我相信他们能为我证明，啊，这一点是行得通的啊，它不像高中啊。而大学的课堂非常空旷啊，有很多的空座位，而且老师呢讲他的，学生呢玩他的，基本上呢这就是人鬼殊途，感觉就有种那种感觉啊。除了点名阶段啊，我相信在座的啊一定有这个在校大学生啊，你们也希望出现这么一个人啊，来这个天天听课啊，这个因为他可以帮你点名啊，对吧？啊，这个如果说啊，这个你要是为了充实自我，那还考什么大学啊？你直接上大学里去听课，岂不是更加的快？而且啊，全国的大学任你挑，对不对？啊，那么这个时候问题又来了，啊，你又会说了啊，这个那我即便听课了，我也考不了试，我也拿不到这个文书，那我还去听什么？啊，这个话可能跟之前的这个理论很违背，但是这是事实。啊，所以说啊，这个当一个人说啊，这个我上学是为了充实自我，是怎么怎么样啊，其实都是假话，真正的就是为了那么两片纸页而已。这个很多事情啊，当梦想照进现实啊，我们不得不承认，却非常不愿去触碰啊一些东西啊，其中这就是其中之一。好了啊，不说这些了啊，这个说白了就是让一只狗给我一下丧的自尊了啊。好的啊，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里魏恩的操作非常惊艳啊，一推也是非常精准的定住了对手的蚂蚱啊，然后把他给杀掉了。同时我们家德莱文在下路已经超神了啊，不得不说德莱文这个英雄啊，这个大家明白啊，这个英雄顺风起来是真厉害啊，这个不管你操作怎么样，只要他顺风起来啊，然后你再会一点基础操作，德莱文这英雄就堪称逆天啊，又超神了。无语啊。那么咱们还是要赶快啊，这个想方设法通关啊，要不然就显得说是我的队友抢了我的风采。通过全篇来看，大家可以看到教主基本上都是在刷在推啊，我们的补刀数非常非常的惊人，而且杀人呢都是高质量的单杀。好的，这里呢我们直接上了，这卡牌要走，教主表示你这人真怂啊。那么这里他吸住了我，开启大招，没事一刀两刀，然后 Q 一下，然后再飘走，完成了两个助攻啊。虽然说是两个助攻，但是这一波的极限操作也是值得大家去鉴赏的啊，对不对？我们的伤害很高，后有卡牌助阵，那么即便冲到对手的塔里啊，其实蛮王冲不冲塔没什么太大区别，反正咱们得开五秒真男人，对不对？好的啊，那么这里呢大家可以看到啊，我们刷完了他，然后接着再来刷，我们接着来说我们的这个打法和思路啊。首先现在暴击小兵不回血了啊，这个大家都知道，所以说蛮王的续航啊出现了一定的问题。那么教主建议大家不要再走之前的那种就是电刀直接憋无尽的路线，因为蛮王啊他不同于其他英雄，他一旦残血之后啊，你像以前咱暴击小兵回血打几个小兵血量就满了，那么就会出现这个赖线能力很强，但是现在没有这个待遇了，我们就要在初期啊补出一把这个900块的吸血刀。虽然说吸血刀涨价了啊，由原来的800块涨到900块啊，但是多了5点攻击力还是挺好的啊，所以说这一件装备啊只需多加100块钱就可以给你5点的攻击力，何乐而不为啊，我感觉这件装备增强了啊，所以说在初期啊，您要补足这个小吸血刀，然后呢，在装备方面呢，教主做了些许的调整。
好的啊，那么这里大家可以看到啊，蛮王出色的单兵作战能力，现在来找我跟直接去投胎没什么区别啊。所以说大家可能觉得啊，我这套装备应该去尽可能的多打团战，配合队友拆掉一路。但是我要告诉大家的是这样啊，你就带你的内陆啊，对吧？啊，没人敢来惹你，来一个人你就直接干死他啊，来两个人是不是，你看一眼这两个人是个什么东西啊，如果能打得过那你就把这两个人一块给摁死啊，如果这个打不过的话啊，转头就跑啊，咱们蛮王这个大风车高一位啊，对不对？你就是两耳不闻窗外事啊，一心只带你的线啊，那么相对来讲对手也不会出现这个五四团战，因为他总会找一个人来针对你啊，而且那个人还未必打得过你，来了人多了你队友就有机会，所以说蛮王就是玩这种套路，恶心人知道吗？啊，我就带我的线，你来一个人你打不过我啊，你来两个人啊，我大不了跑，然后我队友那四个人就有机会了。四妖分推才是蛮王的王道，也是教主最近蛮王胜率爆高的主要原因。啊，说白了啊，就是一句话啊，一言以蔽之，蛮王的节奏不是杀，而是刷。啊，大家切记啊。好的啊，那么这里我们即将通关一路啊，那么大家也可以看到啊，对手这个我们家的队友呢也是在中路施压，那么这里来了一个猴子，很显然无法阻止教主，又来了个赵信，教主选择先怂一步啊，因为毕竟已经干到了对手老家，咱们还是要低调行事。这里赵信赶紧又回去帮中路啊，此时教主再度杀了个回马枪，一刀两，哎呦算了啊，因为有一个马尔扎哈在，我不确定他有没有大招啊，那么这里大家可以看到啊，那么教主就是这样一来一回一进一出啊，宛如三国时期被武将被神话的武将常山赵子龙一样啊，啊就这么一进一出的啊，终于把对手的这个上路给刷通关了。那么刷完通关之后呢，我们可以去中路支援队友，但是教主给大家建议去是继续在这儿单兵作战啊，就是施压知道吗？你就要勾引对手的这个目标啊，让他们就是无心去照顾他们家的中路，尽量的吸引住对手的这个眼光啊啊，那么这样呢，你吸引住了对手的人啊，你们家推塔这中路推塔的人呢就会有更多的机会啊，大家看到没有？好的啊，那么这里我瞟了一眼中路啊，原来中路已经被我们家人给磨成这个样子了啊，那此时教主再速杀了过来帮助我们家破掉中路啊，那么莫名其妙你就可以看到啊，这个大优局势打起来啊，教主一单带一路啊，这个完成了很多高质量的单杀和冲塔杀啊，这些击杀都是非常致命的，再加上我的队友非常给力啊，他们在这个四四团战的时候啊，或者四三团战的时候没有占据劣势，而是打出了很大的优势。哎呀，不是，这谁老骂我啊，那么这就意味着啊，这种局啊，对手已经是不可逆转的局势了。我们来看一下啊，这里猴子直接一个大招，露露开大保护了一下，哎呦，这德莱文的伤，哎呦，这卡牌一发 Q 技能竟然命中了对手所有人啊，教主也是醉了，你们这一致长射阵摆的不错呀。德莱文这一刀三分之一的血啊，真是不是盖的，再加上我们家有魏恩助纣为虐，露露进行保护啊，这个四五团战竟然打的一人未死，直接斩杀了对手多员大将。此时教主回家掏出了一把无尽之刃啊，因为四千多块钱带不出装备有点太装逼了啊。那么教主赶紧回来啊，准备来拆对手的这个基地。历时19分钟咱们就结束战斗啊，根本不给对手这个投降的机会啊，咱们马上进入第二场的比赛。好的，一出东方唯我不败，大家好，我是教主，咱们现在来进行蛮王的第二场啊。那这一场呢之前也跟大家说了啊，那么这一场就是标准的你强但是队友弱，如何通过自己强大的力量啊，这个蛮王这个英雄的特点，强悍的单兵能力啊，利用一些高质量的单杀，然后疯狂的推线，最后刷通关一路，刷通关两路，然后啊这个取得最后的胜利啊，可以说啊这一场是活活的被教主的蛮王拖死的啊，对面的人啊。那么一如往常按照惯例啊，教主来打上单的，通常来讲啊，刚开场还未等打的时候，我就会吹点小牛啊。那么大家可以看到，我已经通知了对手的瑞文啊，我在公屏上打字告诉他啊，瑞文你是打不过我的啊。这个瑞文呢也是表示啊，他玩了5年了啊，
就没输给过蛮王啊。那么教主表示啊，我一直认为自己就是个吹牛逼的高手啊。我吹牛逼啊，不跟大家扯啊。我认为啊，我是在国服啊论吹牛逼排名前十的人啊。但是这人说他玩了五年从来没败给过蛮王啊。那么教主表示啊，我今天遇到对手了，我也是立刻告诉他啊，这个人家很有实力啊，我就跟他说啊，这个反正你也打不过我啊，咱们俩还是和平补刀吧啊，这样对你公平一点啊。他也是表示根本不可能啊，跟你我就没和平啊。然后他说他就喜欢被虐啊，那好吧啊。那么这里呢，咱们还是刚开场啊，这个秀一下小操作来卡一卡兵啊，让兵线往这面硬推一点啊。他上来就给了我一套三劈刀法，教主表示不服，直接旋转刀上去再砍了一刀啊，两刀加一个旋转刀，我这血量吃亏了怎么办啊？哎呀，我吃亏了怎么办啊？哎呀，这个我突然感觉啊，血压有点高了啊。他再度过来，此时教主的怒气已经满满的了，一刀旋转刀，第二刀砍出来了，好大，开启疾跑，一哈，直接拿到一血。那么这里呢，大家可能非常茫然啊，教主你怎么在一级的时候就顺顺当当的拿掉了一血呢？啊，这是一个非常高端的单杀吗？啊，其实我可以告诉大家真相。只有一个。我们知道瑞文早期若是以一种非常激进的态度对线蛮王是十分危险的，因为高攻满怒的蛮王在游戏初期可以战翻任何一个英雄。那么问题就在于如何让对手的瑞文以一种消极且激进的态度跟蛮王对线，这是非常愚蠢的行为。我们在游戏刚刚开始的时候就挑衅了对手的瑞文，说他打不过我，目的就是为了引起他的注意啊，他注意到了并表示不服，我们立刻话锋一转，表示要跟他和平补刀。我们刚刚挑衅了他，又想跟他和平补刀，他当然不愿意。同时我们在示弱，他认为我不是个逗逼就是个菜逼，所以说在一级的时候他就过来利用三劈刀法夹杂的补攻，我们也是故意吃了点小亏，更加的让他在内心深处坚定了他这种打法的正确性。等我们的怒气差不多了他再来，那么教主怎么可能会放过他，直接顺顺利利拿到一血。实际上他一直在教主的圈套之中，我们从游戏刚刚开始还没在对线的时候就已经给他设下了圈套。顺便分析一下，他的年龄不可能超过20岁，因为他根本不了解人心是多么的险恶。那么怎么样，听完了教主的分析之后，你是否觉得这个一血的分量又重了许多啊？那么这种陷阱式击杀百试百灵，当大家用蛮王对阵一些英雄的时候不妨尝试一下。那么好了啊，这个一血就说到这儿，咱们接着来看啊。那么他购买了大量的补给品，很显然他改套路了，要跟我耗着打啊。那么跟蛮王耗着打，早知今日何必当初，其实他早早的啊，这个稳定留着自己的技能，蛮当也在前期占不了什么太大的便宜，等到三级以后他就无伤消耗蛮王，蛮王是吃不消的，他早这么打就好了啊。不过现在呢，他这么打也不算太晚。但是话又说回来了啊，你有金钟罩，我有过墙梯呀 啊，那么咱们可以利用自己 Q 技能的回血，我们可以看到教主是在蓝色啊，通通带了法伤啊，足足有11点之多呀，那么意味着我用一次就能多回啊这个11点血量啊，对不对啊？那么这个11点法伤的价值啊就已经体现出来了。啊，那么蛮王蓝色带法强啊，也不是什么新鲜事啊。Q 技能的回血，再加上 E 技能的 1.0 的加成啊，这11点伤害啊还是非常不俗的。符文方面也就这样，天赋方面呢，依旧选择21109的这个天赋啊，在这个21109嘛。之所以那9点没有选择21.90，就是因为那个09的话会增加蛮王在初期的一些对拼能力。一言以蔽之啊，我们的天赋符文都会选择让蛮王初期在线上啊六级之前啊强化这一段时间啊，因为这段时间单杀起来啊，只要杀掉一次啊，那么对手啊就会被你滚雪球的。
啊，大家一定要注意啊。那么这里对手的瑞文啊，他现在的血量虽然说跟我差不多，但是呢咱们由于没有怒气不足以跟他抗衡啊，我们先骗了一下技能，这里我们到六了，我们直接掉机没有成功，但是开启疾跑他还是要死，再交上点火来了，来来来来来来来，好的啊，风车剑法啊，这里我们直接开启大招保下自己一命啊。那么大家可以看到啊，这里呢抓了一个等级差，并且我们一个激进的走位也是骗到了他的一部分技能啊。那么这里对手的瑞文啊已经估计要发疯了啊，大家可以看到啊，他也是表示啊啊，这技能怎么这么变态啊啊。那他表示他明明选择了一种非常稳妥的消耗流的打法，为什么耗来耗去他的三个小血瓶已经刻没了啊，但是教主的血量还跟他保持的差不多，这就是蛮王 Q 技能的强大啊。我们有怒气的时候啊，这个放一放啊，是不是这个血量涨得更多一点啊，当然教主不推荐，没怒气的时候你也可以放啊，这个有基础的回血量嘛啊，所以说啊，这个瑞文也是表示啊，为什么啊，这个明明在初期跟他示弱的，要跟他和平补刀的一个人啊，却反反复复的把他单杀，是他的操作有问题吗？还是他的脑子有问题啊？当然这个都不重要，我们只需要关注自己是如何把他杀掉的就可以，至于对手怎么想，关我屁事啊，是吧？好的啊，那么大家可以看到啊，这时候呢，教主也是在热情的啊跟他继续进行着啊非常友好的交流啊。我也是表示啊，现在蛮王暴击小兵没有回血了，你说我回血快啊，绝对不是啊这方面的原因，根本不是技能变态啊，而是在前期啊咱们这个天赋符文方面啊带的比较正确啊，这是其一啊。第二点呢，就是咱们疯狂的啊在没有怒气的情况下还在不断的使用自己的 Q 技能，有 CD 我就用，有 CD 我就用，你不是要跟我耗吗啊，那咱们就耗起来看。那么这里咱们再度回到了线上，此时瑞文已经赶到，但是咱们怒气满满，他显然已经知道满怒蛮王得罪不起啊，大家可以看到他开始怂了啊。这里他利用自己非常无伤消耗啊，这个说白了就是劈一下然后砍一刀啊，晕住砍一刀一往后退，如果蛮王追进的话，他凭借后两段的 Q， 最后一段 Q 还有击杯，他不会吃亏啊，再加上他身上有一技能的护盾，即便我们砍他一刀，他也是无伤的啊。但是话又说回来了，你这么消耗已经来不及了啊。那么这一波教主想杀他来着啊，因为我往塔下走啊，去骗他的眩晕，他一手直接放了眩晕，只要一手放了眩晕他就危险了啊。但是教主赫然发现他开启了大招，所果断放弃了这一波。我们接着来说啊，他现在的消耗已经没有用了，首先瑞文的无伤消耗耗血量是很低的啊，这个点大家要明白啊。他的技能循环也不是说特别长，不能像潘森的 Q 那样得心应手，再加上咱们补出了900块的吸血刀，那么他就更没有好，哎，这是早死。好的，咱们一刀两刀然后三，哎，光辉也来了，那咱们走。这个不是教主找原因啊，大家有目共睹，刚才我屏幕突然定格了啊，这个不是我切出去了啊，这个是光辉一放技能我咔卡了一下啊，这个我觉得这个光辉是有问题的啊，大家记住他的名字啊，大家看清楚他的名字，举报他，举报他啊，这人开了这个让人卡顿的外挂啊啊，大家一定要帮我举报他啊，咱们这个我的看客老爷还是挺多的啊，只要有10000人帮我举报他啊，保证他玩不了这个号了。我在说什么啊，那么咱们接着说啊，刚才真不是教主找原因啊，我的屏幕真的卡了一下啊，不相信大家可以回头去看啊，导致我大招没有开出来。这个塔下想强杀这个狗头来着啊，但是偷鸡不成蚀把米啊，不值了啊。那么这里瑞文表示打不过我，想跟他们家的光辉换线嘛，但是到了中路由于这个等级装备都没有什么领先，补刀也不多，然后这个总而言之就是惨呐、啊，又被我们家的泰隆给杀了。啊，这个瑞文玩了5年的瑞文，大家曾记否他说的那句话，他玩了5年的瑞文啊，结果就这水平了、好了啊，这个我反正是在青牛地界啊碰上这个跟我一样的高手了啊，只不过这场教主略占上风而已。好的啊，那么这里呢我们接着来，不用管他们，还是那句话，我们要管好自己这一路啊，这个队友那些地方啊，这个爱死不死，爱怎么样怎么样和你没有关系，你要保证自己的无解肥，对吧？
啊，咱说啊，蛮王这个英雄，如果说二十分钟你的补刀要是不超过一百五的话啊，不超过一百五的话，那你的蛮王是严重不合格的。啊，当然也就是如果说你按照教主这种刷刷流的打法啊，如果你说二十分钟你连一百五十刀都没有，那你这蛮王玩的太不合格了啊！如果说你这个分钟数跟补刀数持平，那么教主表示你的蛮王啊，基本上啊就已经是非常厉害了啊。好的啊，那么这里大家可以看到啊，对手的瑞文战战兢兢，如履薄冰，小心翼翼，再也没有往日的那种嚣张。五年的瑞文呐 啊呀，就是吹完了牛瞬间自己打脸的感觉，有没有？有没有？哎呀，好了，还是不说他了啊。那么这里他再度冲了过来啊，这个说句心里话，他的操作我个人认为还是很不错的，很多细节的处理都还不错，可见他的瑞文玩了肯定不是一场两场啊，但是只不过这场确实是有点被套路的。好的啊，那么这里我们接着再把小兵一清，然后这个人真的是太小心了啊，我们不用管他啊，接着回去收野怪。当没有小兵的情况下，我们就要选择去打野怪啊，这不是什么新鲜事了啊，因为蛮王他刷野打小兵都是无伤的，他本身高物理攻击，再加上你这个是吧你有很你在初期补一个小吸血刀啊，所以说你想打哪儿就去打哪里有钱你就打哪里。啊，当然如果对阵的不是瑞文而是一些逗逼上单啊，那就比较容易了，直接冲塔就杀了。啊，这相信大家也能明白啊，这个大家在玩的时候啊就可以深切的体会到，当你面对一些不像瑞文这种英雄啊，就是击中能力不强还不能给你进行控制的那些上单啊，你冲塔杀它是很容易的一件事儿。啊，出具体杀人方法就是叫鸡接冲锋，记住顺序啊，叫鸡接冲锋，砍，开启疾跑再砍，冲到塔起再砍，啊，血残了开个大招上个引燃，就是这么简单。好，这里我们直接开，哎呦，他还有技能，这个瑞文已经开始怂了啊，他已经开始把技能留着了，但是我发现了小鱼的危机，我们来看一下，我来了之后他们还会不会打。好的，果然要打，这里我们先砍狗头两刀，哦，小鱼经验操作啊，一发淘气打击啊，不仅杀到人还躲掉了这个大招的经验个屁啊，这是啊，刚想夸他两句啊，他转头就在那个光辉的激光炮上放那个撑杆跳啊，你说你要跳到一边也行，你还原地落下来，哎呦，我也是醉了啊。那么这里啊，这个完成了一个非常犀利的一换一啊，然后让对手的 AP 拿到了蓝 buff， 真是醉了。好了，不说他了啊，咱们接着来说点其他的东西啊，说点题外话啊。啊，那么事情是发生在教主身上的啊，其实像这样的话题教主本来不想说的啊，因为每次我说完了看客老爷都不安慰我，还大放厥词啊，但是本城的看客老爷至上的原因我还是说吧啊，是这么回事啊，教主前两天又去相亲了啊，这次是家里安排的啊，话说每次相亲都是家里安排的。教主是个宅男，足不出户啊，每天在对着电脑工作啊，工作之余打打视频啊，也就这样呗啊，所以说很有就是我的生活圈子很单调啊，就天天电脑床还有我的饭碗啊，就是这样。唯一能够拓展呢，也就是在视频里面跟看客老爷们谈谈心的啊，也就这样了啊。所以说啊，每次这个家里给我相亲啊，安排相亲的时候呢，我都非常乐意啊，毕竟年纪大了啊，非常乐意啊去这个相亲。啊，但是这次相亲的对象啊，令我非常的不满意啊！啊，倒不是说人家小姑娘长得怎么样啊，这个教主没那么肤浅啊，不是那么肤浅的人，大家都了解我啊，是吧？事情是这样的，回到家之后，本来愉快的这个一次这个会面嘛，啊，回到家之后，然后人家这个介绍人呢，给我家打电话，说人家女的没看上我，那头一回呀。这说的也太直接了啊！当时教主非常气愤啊！你说，你看不上别人还则罢了啊，就连教主这样的人中龙凤啊，你都看不上啊，是吧？
教主也是表示啊，现在这个小女孩的眼光啊真的是太高了啊，是不是？一个男人啊，他不仅要高啊，他要富啊，他还要帅呀、啊。啊，那么我就想反问一句啊，满足这三样的男人干嘛要找你啊？就这么简单。那么这次啊是深深的伤到了教主的自尊心啊，我不由得回想起了啊咱们这个传统文化啊，是不是？你遥想古代那会儿，是不是只要父母同意了，对不对？父母之命，媒妁之言，对吧？哈哈哈哈哈！管你同不同意啊，捆吧捆吧就给你扔床上了。好的啊，这你这是自寻死路啊！天堂有路你不走，地狱无门你闯进来啊！那么教主也是非常潇洒的完成塔下长杀啊！这个瑞文我估计再见着我就跟出门遇到鬼也没啥区别了啊！那咱们接着说那个接着说那个小妹妹啊，你说啊，咱们古代多好啊，父母之命媒妁之言啊，是这个、只要父母一点头啊，捆吧捆吧给你扔床上了，哈哈哈哈，管你愿不愿意，对不对？你再瞅瞅现在啊，都是啊这个女儿说行啊那就行啊，对不对啊？这个父母一点大主意都没有，我感到了传统文化的流失啊，这是一个民族的悲哀，更是中国男儿的悲哀啊。这个先进的啊且这个正确的传统文化啊没有延续下去啊，我作为华夏子孙我感到了莫名的伤痛啊，不知道大家跟我有没有同样的痛处啊。你就像现在啊这个排解心中郁结啊也难了啊。以前呢我每当这个孤独寂寞冷的时候啊，我都会拿起自己的电话拨打10086然后转到人工服务啊，听里面有一个女人的声音啊，对吧？她能陪你聊天。结果现在10086也不知道怎么搞的啊，这个全都是男客服，搞得我这个最近这个打这个电话都是男的来陪我谈心啊，这没意思啊，对不对？好的啊，这里我们来看一下，瑞文非常危险，但是教主没有过去砍他啊，因为也不是说没有啊，我刚想转火的时候，他已经跑了啊，他还是把自己的技能留着，一直留着。啊，那么这一波我们来看一下啊，男枪马上就要到了，我们准备好一个叫鸡进行起手啊，先叫鸡，然后看一眼形势，先看好啊。但是我被控住了，这怎么都控我呢？好的，咱们冲过来想抢个人头来着啊，结果也没能成功。好的，瑞文利用自己的操作，一个极限距离的大招二段杀掉了我们家泰坦，非常 nice。这里我们再冲过去给了一发叫鸡啊，其实在打团扑朔迷离你不敢上的情况下啊，你就要像教主一样没事叫个鸡，作为男人不会叫鸡的蛮王不是好蛮王。好的啊，那么我们接着来说蛮王在团战中的一些东西啊，你别看这一波教主的团战像是在打酱油，实际上我一直在找一些机会。如果说对手的后排落单或者他身边是一个没有控制能力且伤害不足的英雄，那么你就要果断去杀了他啊，这种机会不要错过。如果对手后排绑到了一起，你千万不要冲过去啊，那样适得其反的，你就砍砍前排就可以了。好的啊，那么这一波我们家小鱼惊艳的操作啊，一技能起手，结果直接被狗头两棒子给拍死了，不得不说对手打野狗头有实力啊，真的很有实力。好的啊，那么这里我们家的泰坦也是埋怨这个小鱼，问他这个你为什么要用一技能先行起手啊，你这不有毛病吗啊，其实也是啊，你家队友马上就要过来了，你着那急干什么啊，不过不用管他，咱们还是要专心的啊去带咱们的上路啊。你像现在的局势已经不妙了啊，因为队友有的人他这个玩的很乱，然后呢这个人头比呢我们家还是落后的啊，虽然说教主这个上路打得风生水起啊，但是瑞文他不跟我玩了你知道吗啊，他跑到别的路去杀我队友了啊，这里狗头来了他早死，你这是自寻死路啊，天堂有路你不走，地狱无门你闯进来啊，他这个阳痿实在是太厉害了啊。好了，这里我们佯装撤退，突然回眸一笑，他显然没有判断出教主的路数啊，实际上刚才就是一个小操作，一个心理战啊，我让他以为我放弃了击杀，回了一下头啊，实际上我在等他那个那叫枯萎啊枯萎那个技能啊，他消失的那一瞬间，因为咱们身上有机跑的，他肯定跑不了。
好的啊，那么这里再次完成了一个高质量的塔下强杀，但是对手陆续赶到的人也来了啊，教主没能力去拆掉对手的高地啊，不过没有关系，只要这样的一两波反反复复来啊，是不是？这波我杀掉了其中一个人，又吸引了两个人的目标，对吧？你像这种上单啊，真的是很难得啊，这不是自己夸自己啊，真的是这样。好的啊，那么在这里呢，顺便简单来介绍一下教主改动的一些装备啊。我呢把这个水银刀改成了破败王者之刃啊，因为蛮王前期的续航我也说到了它的重要性。残血蛮王啊，你要说回家太耽误你刷的节奏了，所以说在初期你一定要买个900的吸血刀。那么900价格不菲，那肯定要往大件上合了。像以前的那种啊，直接做电刀无尽啊，这就已经不合时宜了啊。我们还是要记电刀之后选择第二，再出一把吸血装啊。吸血装如果你直接出水银刀的话，哎等等啊，这里我们直接冲上来看看有没有机会啊。这里我们再度砍一砍啊，他们家进塔了，小鱼收割了其中一个人，我再砍再砍。啊！对手光辉救了一手，又一个炸弹，我死不了。小鱼冲了过去啊！对手没有技能，应该是可以完成双杀的啊！不错，不错，不错。啊，所以说你说这队友他到底会玩还是不会玩？四杀 ，nice。啊，有的时候他的操作很二，有的时候却能给你眼前一亮的感觉啊！真的是这个样子啊！所以说队友菜不菜啊？我个人感觉啊，完全是要靠你来给他带到他的节奏上。好的啊，那么我们接着来说出装方面啊。水银刀我非常喜欢，但是如果说你记电刀之后直接去做水银刀的话，就显得不伦不类啊，就是要伤害没伤害，要这个保命没保命，就会给你这种感觉。所以说权衡利弊得失啊，这个手心手背都是肉啊，教主也果断选择把水银弯刀割舍了，选择做破败王者之刃啊。那么破败呢再次啊成为蛮王啊，这个可以说是必出的装备了啊。那么在这里呢，教主给大家的建议就是这样，出完了破败，下一件出无尽，无尽出完啊，大家一定要注意这三件装备，无论你打什么流派的蛮王，你都必须要出这三件装备的啊，就是破败、无尽再加这个电刀。好的，这里我把他砍死啊，这里我们直接过去砍他的头。好的啊，他要钻，我们直接钻过来，一刀两刀上瘾，然后玩蛋去吧。啊，大家可以看到，这就是蛮王优秀的单兵作战能力，只要让我碰上一个人我就砍死你啊，对吧？大家看到没有，你要是能玩成这个样子，我跟你说你的蛮王就胜率啊就会非常非常的高了，因为对手派一个人他牵制不了你，他派两个人他正面又打不过啊，所以说有一个这样的蛮王很难铲，真的是很难铲。好的啊，这里我们先不管这个狗头，直接把这个防御塔拆掉，然后再砍他两刀，光辉来了直接撤，但是好像有点撤不了了，哎呦这枯萎实在是太致命了。好的啊，这里我们一刀两刀，既然你不给我活路，那抱着一起死啊，直接一刀砍死，然后走位走位躲掉了啊，我躲掉了光辉那个激光炮啊，但是这个女枪是从哪儿冒出来的啊，这一个散弹把我给收了。这波跟教主已经没啥关系了啊，因为已经极限操作了啊，真的是极限操作了。哎，小鱼的操作不错啊，古灵精怪坐一屁股淘气打击回眸捅一刀放鲨鱼，一套技能释放速度非常的快啊，可见这个小鱼不是泛泛之辈啊，但是就是没杀掉人。这着实无奈啊。那么咱们接着来说出装的问题，大家可以看到现在我的配装啊。啊，这个顺风浪一浪啊，逆风肉一肉啊。那么现在的局势扑朔迷离，同时咱们现在已经有了理想化的输出三大件，对吧？那么下一件装备，我可以告诉大家，我们需要做一些肉装，对，走一个半肉蛮王的路线。你不要再想着怎么去输出了，因为现在你的输出已经够了，对手没有任何一个人能在单兵作战的情况下打赢你。同时团战过去，你切过去对手脆皮就是三刀。好的，这里我们来救一手啊，希望能把他们吓跑。好的好的，有好，还不错还不错啊。对手的辅助不以为然，但对手的瑞文他怕我，他选择怂了。这里我们直接一发叫击，瑞文死去吧啊，他直接晕了我，再放了一下技能，但是还是没有用，奈何叫击实在太过于阴霸啊。这里小鱼绕后也是杀掉了对手的光辉啊，那么还剩一个人，哎呀我蹭个助攻就行，一发叫鸡，他明明是背对我的，怎么没叫上鸡呢？不过没有关系啊，那个有减攻击力已经蹭到助攻了。
那么这一波我们就可以顺顺利利的通关上路了。那么咱们接着说啊，那么肉装需要出什么呢啊？首先啊，在物理方面，教主选择出王者板甲啊，因为王者板甲也有一定不俗的这个一刀伤害嘛，所以说大家一定要注意。然后 AAP 啊，你要防 AP 的话，那么果断是大隐魔刀啊，那是最好的选择啊。那么下一件装备，教主很显然要做个隐魔刀。因为对手光辉啊，对我的伤害实在是太高了，再加上狗头也有一定的这个 AP 伤害嘛，这两个英雄可能是对我威胁最大的。好的，这个瑞文再次过来，你这是自寻死路啊！还有人啊，这里教主交了引燃旋转刀，本想砍他两刀把他砍死，但他交掉了闪现啊。话说你冲过来就是为了交个闪现吗？好的啊，由于对手人多势众，再加上教主现在怒气并不是很好啊，所以说我不太想跟对手打啊，但是泰坦想啊，这里泰坦利用闪现躲掉了一发 Q 技能，我们直接，哎呦，这个旋转过墙其实放的恰到好处的啊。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我想躲那个对手布隆的大招，但是正好啊，直接让他在我旋转的过程中把我拍起来了。南枪赶到啊，收割了战场啊，我们来看一下，这里先不要去管他。我们还是要尽可能的把自己的血量回复一下啊，所以说这就是教主所说的做吸血的重要性。你残血蛮王，如果说你没吸血的话啊，那么现在这个天赋的节奏啊，那你就只能回家。但是如果你要有了吸血，你就可以像教主这样，我砍一个野怪，我又是一个好汉，对吧？好的啊，那么这里他们要想顶这个防御塔有点假吧，我怎么可能让你们做到这一点，对不对？好的啊，那么这个狗头在干嘛？他在挑衅我，他在挑衅我。好的啊，他们也是肆无忌惮的放了点技能啊。那么这里我一直观察着我们家泰隆的动向，泰隆一直在追杀对手的人啊。此时教主已经拍马杀到，我们来看一看能不能有机会。好的，瑞文死了。好的，这里我们直接冲过了。我错了。哎，这狗头伤害这么高啊！哎，其实他装备还可以啊，真的是还可以啊，所以说这狗头伤害还是有的，再加上教主并没有补出什么样的像模像样的这个血量装嘛啊，所以说打我一下挺疼。那么这一波呢，不要犹豫啊，千万不要犹豫，赶紧做肉装啊，大家千万不要一条路走到黑。蛮王啊，你要是玩多了你就会明白啊，真正的纯输出蛮王只适合于顺风局，真正的大逆风局啊，你就是要走这个半肉路线啊，依靠这个破败啊，然后这个电刀，然后再加无尽这三件输出装，你就足够三刀砍死对手的脆皮英雄啊。那么接下来啊，你就要想着保命的事了啊，大家一定要注意这一点啊，蛮王的出装并非一成不变的。好了啊，我们再度复活啊，必将引起一场腥风血雨啊。其实大家可以看到，打到现在啊，时间数非常的高，但是教主的杀人数其实并不高啊。我们只是在不停的推啊，进行一些非常大胆的举措。我可以告诉大家，这种打法胜率是非常高的啊。教主反反复复强调胜率的问题啊，因为游戏啊，一场游戏打响以后，赢才是我们的唯一目的。而不是说杀几个人，对不对？好的啊，这里我们赶到啊，对手的 ADC 也是知趣的离开了啊。那么我们继续要走着自己的节奏啊。那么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在这里呢可以继续往前带啊，但是我们家那里打起来了，看到没有？我们先收一波兵，然后看看情况啊，是否应该过去支援？因为上路已经没东西了，凭借这么短的时间内，我不可能拔掉对手的老家，所以说这一波只能过去支援。但是我们家对手已经死的差不多了啊，着实无奈。但是我们也可以在尸体上做一点事情啊！你们不是不管我吗？啊，那我就给你拆开来看，对不对？我们已经通关了上路啊，那么即便团战失利的情况下，我们还要通关这个中路。很显然，对手一个人阻止不了我，你还敢来？好的，一刀、两刀、三刀，走你啊！直接干死啊！我们来看一下啊，对手的光辉也非常小心我啊，这个本城的。一个人打两个啊，这种情况还是要避免的，再加上对手光辉伤害实在太高，布隆还有一定的控制，教主选择怂了。那么这波总体来讲不亏啊，真的不亏。团战呢打了个半斤八两，教主拆掉了对手的中单啊，中路的一个高地塔。总体来讲啊，这个有教主的存在啊，那么这波团战啊瞬间变得不是很亏了啊，对不对？别看我家队友四个人全死了。
那么缺少了中路高级塔，中路高破也只是时间的问题。我们可以看到啊，那么教主的威力已经体现出来了，我们在不停的推，不停的带啊，对不对？我们到哪路啊，哪路肯定就是要出事的。你要是敢不管我啊，我分分钟就把你这路给破了。你要是来管我一两个人，你必须得来两个人，对不对？你就像刚才那一波，其实对手抓的时机啊，这个再加上我家队友实在是不应该在那里跟他们开。开的时机实在是不咋地啊，即便如此啊，教主还是能够通过自己力挽狂澜啊，让一波原本血亏的团战变得不亏。好的啊，那么这一波我们家又打起团战，此时教主快马赶到啊，准备进行这一波的支援。我们来看一下，绝对有机会这一波。我们直接一发教机冲过去，然后砍这个瑞文一刀两刀，瑞文直接交掉闪现啊，他怕透我了。那么这一波对手，哎呀 ，nice 啊！那么这一波对手惨败啊，我们直接连破两路，大家看到没有啊？我们不妨回想一下啊，中路的高地塔是谁拔的？上路的高地塔又是谁拔的啊？对不对啊？上路高地塔这个已经破第二次了。好的啊，这里我们家的人有点拖大，被干死了。这里教主开启大招砍了两刀，先离开这个掉血的范围啊，容易死。没办法了啊，咱们还是兄弟，我去，我这个光辉啊，这个大家记住他的名字啊，举报塔，举报塔啊。他这个绝对开了外挂了啊！他这次开的外挂不是令我卡顿的外挂啊，而是那个他能看到我的技能啊，他看到了我 E 技能的移位啊，还有这个短短一秒钟的时间啊，也是果断过来扔个球把我给炸死了。大家举报他啊，举报他！啊，这什么人呢？这是啊，这举报他，这个使用外挂啊，恶意游戏啊，这个恶意破坏游戏环境啊，对吧？哎呀，又死了！好啦，不说这次死亡了，那么咱们接着来说这种蛮王的打法啊。现如今啊，教主这个杀人数加助攻数啊，虽然说可能，你还别说，真是全场最高的啊，就是我们家队友杀人数加助攻数没有比我高的啊。但是大家不要忘记，我们的杀人数大部分都是一些高质量的单杀啊，一些这个冲塔杀啦，一些线上杀啦，一些有人来防御塔被我杀啦啊等等。所以说咱们的参团率其实是很低的，那么就是这样的打法啊，就能保证你能够赢啊，这是很诡异的一件事。原因我已经反反复复说了很多次了，就是这样，蛮王的真正节奏就是这样。好的，这里我发现了一个单挑的机会，大家看到没有，这里我果断提前开启了机跑往这里跑啊，这个光辉还不知道自己大限将至啊，25层杀人书啊，叫你狂，哎，你来狂一刀两刀三刀，哎，这个护盾还是有点屌啊，他也放弃了自己的治疗术啊，在最后一刻教主成功把他杀掉，同时我们家的男枪也是杀掉了对手的狗头。这波狗头人确实厉害啊，一个人能扛我们一大帮啊，最后这个体力不支躺下了啊，我们杀掉了光辉之后赶紧呼叫我的队友过来抢这个大龙啊，虽然说咱们现在呢吸血量不足啊，扛起大龙来可能会有点吃力，但是大家不要忘记大银魔刀啊，大银魔刀这个破壳之后啊，你有这个高额的攻速，再加上一定的小吸血啊，所以说咱们越到后来越能扛。最不济咱还有个大招呢，对不对？虽然说男枪他是指望不上了啊，但是咱们这个单挑的大龙还是能够打得过的啊。好的啊，这个大龙也是成功被教主给砍爆啊，同时我发现了上路瑞文这个土贼在学我，他在学我，你有那本事吗？对不对？好了，咱们冲锋直接一发教机，有没大啊，当有大来打啊，果然他很怕我啊，直接翻墙跑了啊，我们家哎呦这有点危险，咱们赶紧过去，他打不过他，哎呦，新版本男枪厉害啊，还是厉害啊，这爆发真强啊，当然也跟这个瑞文没发育好有直接关系啊。好的啊，那么这里又搭上了一个布龙啊，布龙前来救驾，也是遭遇了我们的集火围杀啊。那么这一波打下来，我们大龙 buff 在手，然后对手止损两员大将啊。那么现如今啊，这个局势已经对我们非常非常有利了。小鱼你在干咩呀？啊，他在打小龙，打小龙，赶紧过来吧。那么现如今对手已经团战未开，先死两员大将，我们家大龙 buff 在手啊，人员齐备啊，这小鱼又去刷那什么了啊，所以说有的时候我就觉得一些队友啊，他偶尔能操作，他这在搞什么？大家看到没有？这个好逗啊！
他开着火箭靴啊，这个踩着火箭靴往我们俩脸上扑啊，泰坦一个大叫旋转过去，一刀直接给砍翻了。对手的 ADC 也是被打得神志不清了啊。那么这一波很显然啊，对手要失去最后的一个机会了啊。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一刀两刀没有砍出什么样的效果，咱们还是往后撤一撤吧。其实现在继续砍他们意义不大，我们还是来砍两个小兵回回血，然后接着来把他们家给拆了。好的，他们家几个大残血纷纷被小鱼所收割啊，这就是教主所说的，有的时候你不知道他在想什么啊，有的时候他操作特别二啊，但有的时候他也确实不可或缺啊。好的，不说这些了啊，总而言之就是这么愉快的结束了啊，大家可以看到蛮王的威力啊，咱们马上进入留言互动环节。好的，咱们现在来进行留言互动的环节。那么恭喜这位叫做夜听夜语的朋友啊，恭喜你非常幸运，你成为幸运楼层啊，您将会获得由教主给你送出的英雄联盟5000点券啊。本期视频到此结束，感谢各位看客老爷们的大力支持，我们下期再见，拜拜。